睡得好吗？嗯。你睡外边吧，我睡里边。夜里你出去洗手间也方便一些。哦，好。晚安。就这么晚安了？面壁思过吗？晚安。在。在。和你说个事儿，我现在住在林一阳家。住在林一阳家？他就在我背后，我一直没跟你汇报。他追我，我答应了。然后我来看他嘛，没住酒店，直接睡他家了。
呀，小蝈蝈，牛啊！哎呀，我是想告诉你，我有男朋友了。如果是正牌男友，我劝你别倾诉了，关机，掀开被子直接扑。好好说话。好吧，说正经的，不管干什么，要保护自己。再见。我想你的手机吗？你定了几点的闹钟啊？也太早了吧。睡得好吗？几点了8点。再睡会儿。再睡。